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经典传奇》。中国人呢，历来讲究血统家世，身份越是尊贵，家族地位越高，就越是讲究啊。尤其是封建帝王之家，那更是超乎寻常。举个例子啊，就说大清朝康熙选太子这事儿。话说那年呢，太子失德，康熙呢痛心之余，不得不另立太子。而且呢，这回还不一样，康熙呢玩起了民主，让群臣举荐。那民主的结果呢？八个胤禓，人称八贤王，那是高票当选。可没想到，百官的联名推举折子一到康熙手上，老皇帝劈头盖脸就是一句“不行”。为什么呢？这里呢，宏宇要跟您说一下啊，电视里说的原因呢，那是党争拉票犯忌讳了。可据说呢，真实的情况却是康熙说了一句话，百官立马就闭了嘴。什么话呢？八个是庶出。庶出，啊，也就是皇上一时高兴，临幸了某位宫女儿给生的儿子。哎呀，合着要当太子，爹是皇上还不够，老娘的血统那也得尊贵。八哥是庶出，那当然就没了戏。您瞧，这就是帝王家对血统的讲究。这还不算，清朝呢更有明文规定，皇族不得娶汉家女子为妻，就算娶了，所生的儿子也不能世袭爵位。更别说当皇帝。但是，哈哈，咱们接下来要说的这事儿啊，那可就不得了。这事儿要传到康熙耳朵里，老皇帝八成得从这地下爬出来跟咱急。为什么呢？说是大清自乾隆起，皇帝血统就出了大问题，满清的江山早就给汉人偷回来了，而这事儿呢，还是康熙他老人家一手给操办。哟，汉人偷了大清江山，还是康熙给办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事儿啊，还得从当年木兰秋闱、康熙和弘历啊，也就是后来的乾隆，这爷孙俩对话的一幕说起。那么你说说，黄爷爷射杀了那么多野兽，是对还是不对啊？对，因为天生万物本来就是供人取用的，我大清的祖先们以射猎为生。就像中原的汉人以耕田为生一样，都是上天教给我们的谋生之道。哟，小小年纪就有这番见地，不简单吧？哎，正是这次对话影响了整个中国历史。为什么呢？这么聪明有见地的孩子，你说谁不信？康熙决定亲自调教他。历史上不就有一种说法吗？说雍正能够当上皇帝，完全是托了儿子的福。是康熙先看中弘历，才传位给雍正。哎，老头厉害，一招管三代。不过呢，估计康熙到此他也没想到，他亲自挑选的好圣孙乾隆其实是个汉人。汉人？那乾隆怎么会是汉人呢？有人可能要说了，这不瞎扯吗？史书上明明写着乾隆是雍正的第四个儿子，正宗满人呢。哈哈，历史呢往往就是这样，只要事关皇家机密，往往正是一个文本，也是可能几套说辞。您可别以为这是瞎扯。看过金庸小说《书剑恩仇录》吧？主角陈家洛他是怎么当上红花会总舵主的呢？真是他技压群雄，众人臣服吗？不是，其实呢，是因为他的身份非常特殊。什么身份呢？时任皇帝乾隆的亲弟弟。江湖英雄就是希望利用他的这个特殊身份去策反乾隆，光复汉室。而对于这一点呢，乾隆那也是心知肚明的。那天夜里，乾隆和陈家洛这亲哥俩就有过一段关于光复汉人天下的对话。只要你能够劝他留下，朕就会履行诺言，同你一起兴复汉室。此话当真？当真？您瞧，哥俩聊得挺好吧？不过可惜啊，乾隆最后还是忽悠了这个亲弟。说到这儿呢，估计有人要说：“说弘毅，你又开扯了啊！小说你倒当真？”哎，小说不能当真。不过呢，您想到没？金庸小说里面为什么说乾隆是汉人呢？难道只是大师讲故事的桥段吗 ？No， 人家这个说法那是有出处的。出处在哪儿呢？就在金庸老家浙江海宁。
哎，海宁民间呢一直流传着一个故事，说海宁历史上有一个名门望族，很旺，人称海宁陈家。康熙年间呢，那更不得了，陈家出了一个大人物，陈大官啊，也就是《书剑恩仇录》里陈家洛他爹陈世官的原型，人称陈阁老。这陈阁老当的是京官，官很大，经常跟阿哥们混一块，尤其是跟这个四阿哥啊，也就是后来的雍正关系不错，两家呢经常走动。可谁料想，就这一走动，哎，出问题了。怎么呢？话说那康熙五十年，陈家和雍亲王府两家同时生孩子了。陈家呢生的是儿子，雍亲王府添的是格格。按说呢，这天津家口高兴吧？高兴。没几天呢，雍亲王府的老婆四福晋就派人来陈家道喜了。哎呀，两个孩子同年同月同日生的，难得呀！把你们家孩子抱过去，一起热闹热闹。陈阁老一看亲王有请，那就去吧。哎，就让奶妈呢抱着孩子去了。可没想到，当晚回来接过孩子一看，陈家父亲那是脸色大变。自家儿子去了一趟王府，回来居然变成了闺女，给掉了包。哎呦我的天哪，这偷龙转凤，雍王爷怎么能干这事儿呢？夫妻俩当时那是吓得不行啊，可也不敢说呀。你说这万一闹翻了，人家死不承认，你能跟这亲王去论理吗？再说那时候也没有 DNA 检测，不是吗？哎，陈阁老只能把这事儿给忍了。据说呀，陈家这个被调包的儿子就是后来的乾隆。说到这儿呢，又有人要说了，切，瞎掰个啥呀，就凭一个传说乾隆就成汉人了？哎，人家不光是说，还有证据。什么证据呢？您听好啊，这第一是物证。据说乾隆当年曾经为海宁陈家亲笔题写过一块唐匾，叫春晖堂。春晖是啥意思呢？您这该懂吧。唐诗《游子吟》里里面最著名的一句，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春晖指的那就是父母的深恩。人家可就说了，乾隆为什么要跟陈家提春晖这两个字呢？其中之一不言自明，人乾隆这是认祖归宗，只不过身为满清皇帝他不好明说吧。哎，这是误会。其二呢，有书记晚清的有一本清代外史，里面就有一篇弘历非满洲种，这里面说呀，乾隆其实自个儿啊早就知道自己是汉人，他在宫里就特别爱穿汉人的服装，还常常问身边的亲信，你看我像汉人吗？哎，这些说法呢，据说啊全都来自乾隆身边的太监说的，那是有鼻子有眼。至于这第三样了，那就世人皆知了。什么呢？乾隆下江南。咱们知道乾隆曾经六下江南，而且每回南巡那是必到浙江，而且呢据说有四次就住在海宁陈家。六下江南居然四次住在陈家，您说这是为什么？还有一部书叫《清宫十三朝演义》，里面呢就给出了答案。说什么呢？说乾隆本就是陈阁老的儿子，他视察江南不过是为了掩人耳目，其实用意呢，哈哈，省亲去海宁看望亲生父母。据说呀，陈阁老夫妇去世以后，乾隆还曾经在他们的墓前用黄幔遮着行过儿子的大礼。您看，这有物证有书证，这还不能证明乾隆其实就是汉人吗？哎，这是民间流传最广的一种说法，乾隆是海宁陈家的后人。那么这种说法到底是不是真的呢？难道真的打乾隆起，汉人就已经把满清的江山给这么偷回来了吗？乾隆是海宁陈家的后人，这到底是真是假？乾隆到底在哪儿出生？为何满清皇室就有两个版本？这其中又究竟隐藏着怎样的秘密？汉人真的偷了大清江山吗？乾隆身世之谜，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。
尚杰说道：“民间流传乾隆是汉人，是海宁陈家的后人，这有物证有书证，他简直就由不得你不信。可是，也有人说呀，不对，那是谣传。为什么呢？原因很简单，这种说法呀，经不起推敲。咱们来听听啊。首先，乾隆是雍正的第几个儿子呢？大家都知道，第四个。那么根据《清史家谱》记载，雍正的前两个儿子很小就死了，没带大。但是乾隆出生的时候，雍正的第三个儿子弘实已经八岁。哎，如果说雍正当时一个儿子都没有，急着想要一个，那调包记的说法那好像还靠点谱。可问题是，人家已经有儿子了。再说了，乾隆出生那年，雍正多大年纪啊？34岁，正当年呢。您要知道，那可是亲王，封建年代亲王想要儿子，多娶几个老婆那不就结了？犯得着去调换人家呢吗？还有，当年的雍亲王，他想当皇帝吗？想，那肯定的，只要是皇子，谁不想啊？那咱们看那些个宫廷信，它里面讲的不全都是宫闱之内这争权夺利的勾当吗？哎，问题也就在这儿。如果雍正当年真弄了一个汉人当儿子，俗话怎么说的呀？天下没有不透风的墙，这万一传出去，那可是欺君之罪。你不说杀头，到这个东人府里面圈禁圈禁，判个无期，那可能性还是非常大的，这风险可就大了，犯不着。再说了，雍正的三儿子乾隆的三哥怎么死的？是雍正为了给乾隆扫清障碍亲自给赐死的。你说雍正有什么必要为了让汉人儿子坐江山非得把亲生儿子给逼死？所以啊，乾隆只有一种可能，那就是雍正亲生的。哎，有道理吧？还真是这么个理。那么这是不是说乾隆的血统身世就没有问题了？真要下这个结论，宏宇跟您说呀，还早得很。为什么呢？所谓无风无起浪，您绝对想不到，在位60年还做过太上皇的乾隆，到底是谁生的，又是在哪出生的？到今天呢，仍然还是个谜。哟，怎么还会是个谜呢？史料里面不都有记载？哎，您要不信，咱就先说乾隆在哪出生这个谜。对于在哪出生，乾隆本人是怎么看的呢？咱们知道，乾隆不仅风流，还挺风雅，爱写诗。其中有一首《雍和宫记事》的诗，就写了他出生的事儿。诗文是这么的：“斋阁东厢续熟路，一亲为念我出生。”哎，里面有一个关键词儿，东厢。乾隆不仅认定自己在雍和宫出生，还专门点出他就出生在雍和宫的东厢房。事实上呢，还不止这一首，在乾隆的御制诗集和相关注解说明里面呢，有人统计过，前后一共有6次是或明或暗或隐或显，都说自己是在雍和宫出生的。那按说乾隆自己都这么说了，那应该没问题吧？但是咱们再来听听另一位皇帝嘉庆啊，就是乾隆的儿子，他又是怎么说的。话说那年嘉庆皇帝刚刚登基，那么乾隆呢首次以太上皇的身份到避暑山庄过生日。那父亲过生日，做儿子的当然得哄老爷子高兴吧。哎，这嘉庆呢就专门投其所好写诗庆贺。诗文那就不念了，但诗后面的一个注解说明就得说一说。说什么呢？辛卯那年，康熙老太爷题写了避暑山庄的匾额，皇父乾隆恰好这年就降生在山庄。哈哈，有意思了。乾隆一再强调自个儿呢是在雍和宫出生的，可嘉庆呢却说根本就不是这么回事儿，他爹的出生地啊应该在承德避暑山庄。这老子和儿子居然没对上口径。这还没完，第二年乾隆又去避暑山庄过生日，嘉庆呢又写诗祝寿。而这次注解呢说得更明白，皇父在辛卯那年诞生于山庄的都府之庭。您瞧，具体地点都有了，您说这事儿怪了吧？
那么为什么乾隆他要说自己生在雍和宫，还或明或暗的多次强调呢？哈，你可别说，这红玉八卦据说这里面呢还真藏着一个天大的秘密。什么秘密呢？这事儿就得说到康熙49年，也就是乾隆出生的前一年了。这年秋天，乾隆他爹雍正当时呢还是雍亲王，在避暑山庄打猎，射中了一只梅花鹿。当时这个满清人呢，他有个嗜好，爱喝新鲜的鹿血。哎，雍正就喝了。咱们知道鹿血呢有一种特殊的功效，壮阳。雍正喝了呢，果然内燥，可福晋不在身边，那怎么办呢？说是刚好当时啊有一个汉族宫女叫李佳氏的从边上过。哎，后面的事儿咱就点点点省略若干字不说了。好了，问题来了。第二年，康熙带着众阿哥又去山庄，却偏巧呢听说这个李佳氏怀上了龙种，还马上就要生。哎呀，当时可就把这老头啊给气坏了。为什么呢？按照清宫规制，宫女那都是皇上的人，皇子要和这宫女有染，那可是乱了规矩。哎，康熙很生气，问题很严重啊。那么康熙后来怎么处理这事儿呢？要说这老头啊反应的确快，转念一想，不行，这可是家丑，不能外扬。哎，就派人把这李佳氏呢悄悄地带到了避暑山庄狮子园，在一个草棚里，李佳氏悄悄生下了一个男孩。那后来呢？再后来，雍正坦白从宽呢，康熙便将错就错，一道指令让雍正的老婆钮钴禄氏收养了这个男孩。这个男孩，不说你也猜到了，就是后来的乾隆。哎，这事新鲜吗？乾隆呢，居然是他爹一夜风流的成功。不过呢，新鲜归新鲜，可这事儿会是真的吗？您别拍砖，没法考证。不过呢，就乾隆究竟有没有汉人血统这个话题，民间还有一个版本。说乾隆小时候啊，因为乖巧特讨雍正喜欢，结果呢却遭忌讳。谁呢？他的三哥啊，就这一路想夺地位，最后呢被雍正处死的弘时。这个弘时啊，小时候呢经常背地里面骂乾隆啊，也就是弘历，说他是个野种。弘历不傻呀，当然知道这野种是什么意思了，他就跑去问奶妈，说奶妈奶妈，我是不是另外还有个生母啊？当然奶妈肯定说没有，但是呢就在奶妈临终前，他却突然拿出半个金锁，向弘历说出了一个惊天的秘密。什么秘密呢？你是汉人，找白娘子去江南。哎，断断续续说完这几个字呢，他就咽了气。我是汉人，还有一个生母在江南。哎，打那儿起，乾隆对自己的身世就有了怀疑。那么这是不是真的呢？在电视剧里呢，咱们看到乾隆登基之后呢，是经常微服私访寻找生母的线索。不过我可跟您说呀，这些个桥段呢，那都是编剧啊在讲故事，什么杜小月啊、莫愁啊，那都是编出来的，您可千万别当真。真实的情况是怎么样的？乾隆当了皇帝啊，有权有势了，哪还用得着自个儿去查呢？他派出了大量的暗探，哎，终于有一天被他查到了一条线索。在江南某地有一个老太太，还真有半个金锁，和她的那半个金锁呢花纹图案是一模一样。哎呀，当时乾隆那个激动啊，日夜兼程迅速前往。那么这个老太太究竟是不是乾隆的生母呢？如果是，她又是和谁生下的乾隆呢？老夫人，那个孩子后来他去哪儿了？去哪儿了？到他爹身边去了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太后健在，皇上不能认别人为娘。哎，电视剧里面呢母子那是相认，只是鉴于乾隆特殊的身份他不能公布。但是在民间传说的版本里，这事呢就显得呀有点悲剧。怎么呢？说是那位老太太看到两个半片金锁合二为一的时候，激动得不行，嘴唇那直哆嗦，突然一下子他就晕倒了，
可当他醒过来的时候呢，已经不能说话。怎么了呢？从现代医学来看呢，八成啊那是中了风，还外加心脏病。结果当夜啊，老太太就赫然离世了。那么老太太为什么这么激动呢？民间认为，十有八九她就是乾隆的生母。哎，说到这呢，估计啊有人又有话说了啊。你看你红姐啊，说起正史来没劲，说起民间野史来那是眉飞色舞。人家记录这清朝皇室的玉牒里不是清楚的写了吗？乾隆于康熙五十年辛卯八月十三日，由孝圣宪皇后钮钴禄氏灵柱之女诞生于雍和宫。怎么又给人乾隆扯出什么李佳氏、白娘子这么些生母呢？这些都是传说，不可信呢。好，彭宇呢就不说野史，咱接下来说正史。可您认为正史就没问题吗？告诉你，这正史里所记载的乾隆生母钮钴禄氏，哈哈，告诉您，她的身世也是大有问题。乾隆的生母究竟是谁？她的身世又有着怎样的玄机？乾隆究竟是满人汉人还是满汉混血儿呢？乾隆身世之谜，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。前面说到，按照清宫玉牒，乾隆他的生母那应该是孝圣宪皇后钮钴禄氏，但是就这个钮钴禄氏，她的身世那也是大有问题。什么问题呢？咱稍后说。咱们还是先来认识一下钮钴禄家族。据说大清国开创人努尔哈赤最早起兵的时候呢，只有十三个人啊，也就是传说中的十三兵家起家。这十三人，他跟着努尔哈赤上刀山下火海，东征西讨，为大清国开国他立下了赫赫战功。其中有一个巴图鲁额亦都啊，他就是钮钴禄氏的先祖。因为这层关系呢，钮钴禄家族自然的就成贵族。那么按照这个传承，乾隆当皇帝血统呢绝对达标。但是就在前不久，有专家在研究史料的时候，却发现了钮钴禄氏他身世背后的一个惊人秘密。什么秘密呢？根据清宫史料《清世宗宪皇帝实录》记载，雍正元年，雍正皇帝举行过一次后宫册封大典，啊，就是给众老婆们赏封号。哎，这份史料是这么记录的：册福晋年氏封为贵妃，册福晋李氏封为齐妃，格格钮钴禄氏封为熹妃。记住啊，格格钮钴禄氏封的是熹妃，这是最早的册封。但是对这次册封还有一份史料，叫做雍正朝汉文御旨汇编，也有记载。怎么写的呢？册福晋年氏封为贵妃，册福晋李氏封为齐妃，格格前氏封为熹妃。哎，您发现没有，两份史料别的都一样，可偏偏就这个熹妃不是一个人，一个是钮钴禄氏，另一个却是前氏。您说奇了怪了吧？那有人可能要说了，说这有什么奇怪啊，当皇帝的高兴咋封就咋封呗，他就不能两个人都封熹妃？哎，这你就不知道了，这个呀还真是不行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大清朝册封皇后妃子非常讲究，最基本的一条就是绝对不允许重名，不仅同一个皇帝不可以，就算整个大清朝那都不可能找出两个熹妃来。可眼前的事实却偏偏出现了两个熹妃，这怎么回事？刚才咱们说了，钮钴禄这个姓是满人贵族的姓，而钱这个姓那却是典型的中国南方汉人的姓。清朝满人里绝对没有姓钱的。那这个姓钱的熹妃又是什么人呢？哎，专家他就去考证了。可您猜怎么着？这一考证不得了，乾隆身世之谜又引出了一个惊人的版本。怎么回事呢？根据专家的最新考证，熹妃钱氏汉族，浙江嘉兴人。但是哈哈，您绝对想不到，
他后来又改了姓，改姓了钮咕噜。也就是说呀，所谓两个西非，其实说的就是一个，只是因为这个史料成文的时间有先有后，这才导致了两个姓氏不同的偏差。而乾隆呢，的的确确就是前世所生，说白了，乾隆其实是个满汉混血儿，这个结果够了。那您可能要问了，说你说这前世人也嫁了，儿子也生了，怎么好好的他要改姓呢？哎，这个呀就跟乾隆上位有关了。要说雍正啊，对乾隆这个儿子那是情有独钟，格外喜欢，很早就想让他当太子。可这清朝祖制他有规定，继承皇位的必须血统尊贵，生母必须是贵族，还不能是汉人，那怎么办呢？哎，有句话怎么说的，制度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雍正他就想了一招，什么招呢？立储之前让前世认了满洲镶黄旗血统的内大臣林柱当了干爹，而且呢还跟了他的姓钮咕噜。就这样，乾隆他就有了一个满族贵族血统的生母。哈，原来乾隆还是一个地地道道的满汉混血儿。哎，这个说法呢要是真的，那就完全符合了咱们前面提到的一件事儿。什么事儿呢？乾隆一生六下江南。咱们知道乾隆六下江南，其中呢前四回他就是奉母南巡，而且呢每回南巡呢他是必到浙江，还必上嘉兴楼呢。为什么呢？就因为他的生母前世，或者说钮咕噜氏，是浙江嘉兴人，人家这是回老家走走看看，思念故乡。当然究竟乾隆生母钮咕噜氏是不是真的就是前世，这也只是专家的一种推断。那至于乾隆究竟是满人汉人还是满汉混血儿，那其实呢这些都已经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在革新立制、兴修水利、发展经济这些方面呢还是做了一些实事，这才有了后世所说的康乾盛世，这已经足够了。今天的节目就是这些，欢迎下次咱们继续经典传奇。